大家好，我是大熊。1985年2月2日晚上11点，美國佛羅里達州布拉德福德縣警局接到一通急切的報警電話。報案人表示，他在回家途中發現一輛衝出車道的汽車卡在了路邊的排水溝，駕車男子已經昏迷不醒，整個人癱倒在駕駛座上，疑似發生了交通事故。接到報案後，警方和醫護人員迅速趕到現場。經檢查，駕車男子已經不幸身亡，死亡時間大概在半小時之前。車內的駕照顯示，男子名叫喬伊，42歲，是蓋恩斯維爾市的常住居民。他在事發時並未佩戴安全帶，頭部嚴重出血，身上沒有明顯外傷。乍一看，這似乎只是一起普通的交通事故，或許是喬伊疲勞駕駛導致汽車失控，造成了意外死亡。然而，在對現場仔細檢查後，警方很快發現了問題。首先，汽車的損傷非常有限，僅車頭位置有一處輕微凹陷，這表明汽車在衝進排水溝時速度根本不快。如此輕微的碰撞，最多會對喬伊造成一些皮外傷，並不足以致死。其次，現場沒有發現與其他車輛碰撞的痕跡，也沒有緊急制動的剎車印記。這就意味着喬伊在汽車衝出車道之前就已經失去意識，明顯並非死於車禍，更像是遭到了謀殺。鑑於上述發現，警方決定對喬伊進行全面屍檢，隨後遺體很快被送往法醫辦公室，而警方也在第一時間將喬伊的死訊通知了他的妻子黛博拉。起初，黛博拉表現得有些震驚，她似乎無法相信丈夫會突發意外，一直在追問遺體在哪。但當警方告知喬伊的死亡存在疑點，遺體正準備屍檢時，黛博拉突然變得異常激動。她用略帶氣憤的語氣一字一句地說道：“屍檢會破壞遺體，我不同意屍檢，絕不同意。”面對這種情況，經驗豐富的警方一時間也有些不知所措，因為通常情況下，家屬都會理解屍檢的必要性，畢竟他們比誰都更希望弄清真相。可黛博拉的反應不僅僅是悲傷，更透露出一種莫名的恐慌，似乎是想通過拒絕屍檢來掩蓋喬伊的真實死因。不過，法律授予了警方強制屍檢的權利，即便黛博拉拒絕，也不會產生任何影響。案發2天後，警方順利拿到了屍檢報告，結果正如之前所料，喬伊並非死於車禍，而是被槍擊致死。法醫從他的左側頭顱取出了一枚.22口徑的子彈，後腦還發現了一處子彈留下的擦痕。由於傷口位置相对隱蔽，且兇手使用的是小口徑武器，這才導致警方未能在現場及時發現。隨着案件性質的轉變，喬伊的妻子黛博拉很快成為警方的關注重點，畢竟她曾試圖阻撓屍檢，這種行為明顯不太正常。經過進一步調查，警方果然發現了問題。原來，喬伊與黛博拉的婚姻並不體面，兩人的交往始於一段不光彩的婚外戀，而且喬伊比黛博拉年長15歲，相比她當時的丈夫更有經濟實力，這也是黛博拉當年決定拋棄丈夫改嫁喬伊的主要原因。更關鍵的是，兩人確立這段不當關係時，黛博拉年僅19歲，結婚才不到半年。他在如此短的時間內便能毫無負擔地背叛婚姻，足以證明對待感情並不認真。這很難不讓人懷疑他會再次出軌，甚至可能為了擺脫婚姻採取更極端的謀殺手段。基於上述發現，警方立即審問了黛博拉。黛博拉承認，她與喬伊確實有過不光彩的歷史，但那已經是很久之前的事情。如今兩人已經結婚6年，有穩定的收入，還有2個可愛的孩子，生活非常幸福，並不存在感情問題。至於案發那晚的去向，黛博拉也給出了明確的時間線，並且搬出了妹妹馬琳作為證人。據她所說，那晚9點左右，她與喬伊前往了餐廳，與一對朋友夫婦共進晚餐。晚上10點30分，聚餐結束，喬伊先行回家，而黛博拉則去了妹妹馬琳家接2個孩子。大約11點，黛博拉回到家中，發現喬伊不在，於是她開始四處打聽喬伊的下落，甚至還撥打了報警電話。黛博拉反覆強調，她在警方上門之前並不知道發生了什麼，也無法提供任何可能的線索。警方對黛博拉的說法半信半疑，他們總感覺事情有些蹊蹺，卻又找不出明顯的破綻。直到3天後，一通來自蓋恩斯維爾市警局的協查電話徹底打破了僵局。
事情的起因是蓋恩斯威尔市警局正在調查一起發生在3週前的謀殺案。死者名叫塞西爾。1月6日凌晨，他在自家沙發上睡覺時，被人用一把大口徑獵槍隔着窗戶當場射殺。案件發生後，警方很快了解到塞西爾與前妻存在嚴重的撫養權糾紛，於是對其展開了全面調查。結果，他們意外發現，這起案件竟然與喬伊案有着千絲萬縷的關係。因為塞西爾的前妻不是別人，正是黛博拉的親妹妹馬琳。People who lived over in the area where Cecil and Marlene lived did think that it had to do with the custody hearing. Speculation was that Marlene had something to do with it. We had 2 sisters who, within a period of weeks, had their husbands murdered, and that's enough of a coincidence that we immediately started to look at it as a single person being involved. 很明显，喬伊和塞西尔在短时间内相继被害绝非巧合，背後一定有同一伙人在策劃實施，而黛博拉和馬琳很可能就是這2起案件的核心人物。於是兩地警方成立了聯合調查組，通過分析黛博拉和馬琳的性格背景，警方決定將突破口放在馬琳身上。因為相比於精明的黛博拉，馬琳缺乏主見，凡事都聽姐姐的安排，她的心理防線相對薄弱，更容易招供。然而，警方前腳剛剛傳喚馬琳，後腳就接到了一通意想不到的舉報電話。來電者名叫史密斯，是馬琳的同居男友。他因為聽說了塞西爾和喬伊遇害的消息，開始擔心自己的人身安全。畢竟前2位受害者都是與黛博拉和馬琳有過關係的男人，而史密斯作為馬琳的現任男友，保不齊哪天也會招惹到這對姐妹，成為他們的下一個謀害目標。於是出於自保，史密斯主動聯繫警方，提供了一個至關重要的線索。據他透露，自從喬伊遇害後，黛博拉便經常與一位神秘男子密切來往。男子自稱是黛博拉失散多年的表哥，來自南卡羅來納州，但史密斯卻感覺兩人舉止過於親密，看上去並不像表親，反倒更像是情人。雖然史密斯沒有直接證據，但他憑借與馬琳和黛博拉的多年接觸，並不認為這對姐妹有能力直接犯罪，更可能是黛博拉指使所謂的表哥犯下了這2起命案。畢竟他們的關係不清不楚，而且黛博拉對妹妹馬琳非常袒護，也有充分的動機幫助馬琳除掉前夫。史密斯的陳述讓警方對姐妹倆有了更清晰的認識。現在他們不僅要審問馬琳，更要盡快查明那位神秘表哥的身份。然而在接下來的審問中，馬琳並沒有想象中的配合，她堅決否認與前夫的死亡有關，並且出示了案發期間的不在場證明。至於喬伊的案子，他則一概表示並不知情。相反，黛博拉表現得相對配合。當警方提到史密斯所說的表哥時，他很快承認男子並非自己的表哥，而是多年未見的老朋友，名叫約翰。黛博拉聲稱他與約翰早在幾年前就已經認識，只是最近才剛剛恢復聯繫。兩人之所以對外宣稱是表親，主要是出於避險考慮，擔心走動太近可能會招來不必要的非議。表面來看，黛博拉的說法似乎有些道理。作為一個剛剛失去丈夫的寡婦，身邊突然多了一位陌生男性，難免會引起周圍人的風言風語。然而，警方經過調查發現，黛博拉口中的這位老朋友約翰並不是一般人。時年39歲的他曾3度奔赴越南戰場，精通各種殺人技能，作戰經驗相當豐富，並且獲得過含金量極高的紫心勳章。然而，真正引起警方注意的是，約翰曾在一本名為《財富戰士》的雜誌上刊登過廣告。這本雜誌在上世紀80年代極具爭議，基本等同於紙質版的暗網。雜誌的分類廣告中充斥着各種承接高風險任務、幫人解決麻煩等等類似的暗語。這些暗語的背後，實則是亡命徒和職業殺手在招攬生意，只要價格合適，他們便能為任何人提供暴利服務。Soldier Fortune magazine was mainly geared toward people who were ex-military, veterans, and thrill seekers. They sold anything in the world that you can imagine. They started running classified service ads. One such ad was one that John Wayne Hearn had saying he would do things for money
and gave a list of his military experience, said he would do dirty deeds. He became a large target at that point of our investigation. 很明显，约翰符合职业杀手的所有特征。他所宣称的只要给钱，什麼髒活都願意幹，分明是在暗示可以承接買兇殺人的勾當。但讓警方困惑的是，如果約翰是一名老練的殺手，那他為何會明目張膽地介入黛博拉的生活？這種主動暴露的反常舉動究竟是過於自信，還是另有隱情？帶着這些疑問，警方立即審問了約翰。最開始，約翰表現得相當淡定，他不緊不慢地向警方解釋道，在雜誌上投放廣告只是想謀求一份保鏢工作，所謂的幹髒活不過是一種博眼球的營銷手段，畢竟類似的廣告數不勝數，如果內容平平無奇，很難引起僱主的注意。至於與黛博拉的關係，他也始終堅稱兩人只是普通朋友，最近才重新聯繫。這套說辭與黛博拉的供述如出一轍。然而，當警方詳細追問兩人重新聯繫的具體細節時，約翰明顯變得有些緊張。他並未正面回答這個問題，而是直接跳到了自證清白的環節。約翰聲稱，喬伊遇害那晚他並不在佛羅里達州，而且一整晚都沒有出門。為了讓不在場證明更具說服力，他還搬出了老母親和年幼的孩子作為證人，詳細講述了那晚做過的所有瑣事。然而，警方並不相信這種說法，隨後便傳喚了約翰的母親瑪麗進行核實。這位60多歲的老太太一進警局，便開始不停為兒子開脫，表現出了強烈的護短心理。當被問及案發那晚的情況時，他更是信誓旦旦地保證，那晚約翰從未出門，一整晚都與他和孫子待在家裡。警方心裡很清楚，瑪麗明顯是在袒護約翰，但要想攻破他的心理防線並不容易，畢竟約翰可是他的親兒子。就在審訊陷入僵局時，警方無意間發現約翰年幼的兒子正坐在休息室消磨時間。抱着試一試的心態，他們走上前與孩子閒聊了幾句，沒想到這一問竟然有了意外收穫。孩子天真地告訴警方，自己最近有了一位新媽媽，而且就在案發的那個周末，爸爸還帶着他和新媽媽、新姐姐一起去了佛羅里達州的迪士尼看米老鼠。I walked down the hall and John's son was sitting there coloring at the table. And I walked by and said, "Hey, you live in South Carolina, don't you?" And he said, "Yeah." I said, "I live in Florida, down by Mickey Mouse." He says, "I just saw Mickey Mouse." I said, "Yeah, when?" I said, "Last weekend. Me and my new sisters and my new mama and my daddy went to see Disney." 約翰兒子口中的新媽媽和新姐姐其實就是黛博拉和她的女兒。這段簡短的對話不僅證實了約翰與黛博拉存在不正當關係，更是擊潰了瑪麗的心理防線。眼看已經無路可退，瑪麗也不再繼續狡辯，直接從手提袋裡拿出了幾盤提前準備好的磁帶。原來她早就做好了兩手準備，若能蒙混過關自然最好，而一旦謊言敗露，就會立刻轉變態度，積極配合。這也是瑪麗自認為能為兒子爭取寬大處理的最後機會。瑪麗解釋說，她在幾年前因為擔心自己年紀大了記性不好，於是便在電話上安裝了一台應答機。這台機器會把接到的每一通電話都記錄在磁帶上，而她給警方的那幾盤磁帶中就記錄了約翰與黛博拉商量謀殺的對話。I've got it figured it'd be an accident. I just gotta check the road out. You'll be leaving early Monday and Tuesday, right? Yeah. Like Monday, probably about 5:30. So I hope you're gonna be able to go with that after everything goes down. Because I can't stand this anymore. I gotta have you. 除了錄音磁帶，瑪麗還提供了一張$1000的支票複印件。這張支票是她在2週前幫約翰代收的。由於支票付款人來自千里之外的德州，瑪麗感覺這筆錢比較可疑，於是便在兌換前特意複印了一份。然而，警方很快發現這張支票並不簡單，背後竟然涉及了另一樁謀殺案。案件的受害者名叫桑德拉，正是支票付款人鮑勃的妻子。由此可見，約翰確實是一名拿錢辦髒活的職業殺手。1985年3月15日，約翰在經歷短暫逃亡後，最終選擇了投案自首。他很快承認自己確實殺害了3名無辜的受害者，而這一切的根源全都來自那則刊登在雜誌上的廣告。
據約翰供述，廣告刊登那天，他的電話就開始響個不停。可這些打電話的絕大多數都不需要保鏢服務，更多的是來諮詢是否可以幫忙殺掉自己的妻子或者丈夫。起初，約翰還能堅守底線，一一回絕了這些瘋狂的請求。他雖然很缺錢，但還沒有喪心病狂到為錢殺人的地步。直到案發4個月前，黛博拉打來了電話，說要教訓一下前妹夫塞西爾。她的甜美聲音瞬間吸引了約翰，於是兩人很快見了一面。那次見面雖說是為了所謂的工作，但約翰的心思全都放在了黛博拉身上，滿腦子想的都是一些不單純的事情。至於黛博拉所說的教訓一下前妹夫，他也感覺只要不是殺人就不會有太大問題。於是為了博取黛博拉的好感，他很快就答應了。接下來的1周，約翰如約完成了所謂的任務，兩人也通過這次合作，關係更近了一步，很快發展成了情人。當時約翰還在暗自慶幸，誤以為自己財色兼收，殊不知這段不光彩的地下情將會把他推向萬劫不復的深淵。確立關係後不久，黛博拉便圖窮匕見，很快向約翰提出了殺害前妹夫塞西爾的要求。理由是約翰之前的恐嚇並未起到作用，塞西爾仍在與馬林爭奪撫養權，所以為了幫助他們的妹妹，約翰必須要採取更徹底的手段，一勞永逸地解決掉這個麻煩。雖然約翰內心極度抗拒，但礙於兩人的關係，他很難直接拒絕。於是在黛博拉的反覆慫恿下，約翰最終下定決心殺害了與他毫無恩怨的塞西爾。 He actually went to the scene and talked himself out of it, drove back. He did that a couple of times. But he talked himself into it a third time, and this time he deliberately pulled in, got out, walked straight up to the window, and shot down through the window and killed Cecil Beatty. 然而，塞西尔死後，黛博拉不僅沒有絲毫害怕，反而變得更加大膽和貪婪。他對約翰說：“殺人簡直太容易了，既然如此，乾脆把喬伊也解決掉算了。這樣他們以後就不需要再偷偷摸摸，而且還能分到一筆價值10萬美元的保險金，未來的生活也能得到充分保障。”雖然約翰明知道連續作案風險極高，但為了能和黛博拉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也為了那筆不菲的保險金，約翰再次鋌而走險，於1985年2月2日槍殺了正準備回家的喬伊。喬伊遇害後，黛博拉很快成為警方的調查重點。那段時間，約翰非常害怕，只想趕緊拿到保險金，與黛博拉遠走高飛。然而，黛博拉卻不以為然。他安慰約翰說，最危險的地方往往最安全，他們現在要做的不是想辦法躲起來，而是繼續通過謀殺賺錢，因為這種賺錢方式又快又多，他們可以借此賺到更多的錢，過上更好的生活。在黛博拉的一通安慰下，約翰很快放下了緊張和顧慮，於是短短2周後，他又一次犯下了一起謀殺案。這起案件也就是之前提到的那位名叫桑德拉的受害者。實際上，桑德拉的丈夫鮑勃與黛博拉如出一轍，犯罪動機都是因為婚外情和保險金。唯一不同的是，黛博拉自始至終都將情人約翰當作利用的工具，哪怕到了最後一刻，黛博拉想的也都是如何能讓約翰承擔所有罪責。約翰最初逃亡其實就是黛博拉的主意。At that point, Debbie dropped John Wayne Hearn like a hot potato. She told him, "You got to get out of here. You got to get on the run." He had done all this for love, and she cut him loose in a heartbeat. 1985年8月23日，案發6個月後，喬伊案開庭審理，最終約翰因1級謀殺罪被判處終身監禁，從犯黛博拉被判2級謀殺罪，獲刑17年監禁。另外，在塞西爾和桑德拉的案件中，約翰又被追加了2項終身監禁，而黛博拉因涉及塞西爾一案也被追加，判處30年刑期。馬林則被指控串謀謀殺罪，獲刑5年半監禁。好了，本期案件分享到這裡也就結束了，感謝大家的收聽和收看，我是大熊，下期見。